大家好，欢迎光临四哥军火库。这是李雪莉的3T 工作室。今天来跟大家介绍一下如何使用我们家的上旋器。干嘛呼吸啊？拿到上旋器之后，倒出来，里面有好多东西。第一个上旋器，第二个说明书，第三个热脚环手，还有一个小的掏不出来，今天掏不到，怎么掏不出来？Orange，上旋器主要是利用上面这个压板螺丝来调整压板的位置，来达到上旋的效果。那我们这个上旋器它有内置气密的效果，然后它在这边有一个固定的螺丝，这个是 SLR 的第二塔上旋器。这边上面都有写，与火帽方向转入锁入方向相同，放上去，转，然后一直转，等到紧。等到紧的时候呢，下方有一颗固定螺丝，你就用内略的反手伸进去，把它锁紧，锁紧，这样就固定完成了。然后调整上旋器的时候，边调边射，一次调一点点就好。OK， 今天介绍到这，下一次我们再解释上旋器的原理。拜拜。先生，喝杯什么 ？Dry Martini 2啊。来介绍一下，我们家上旋一共有3种款式，一种逆14牙，一种直插式的，另外一种大喇叭直插式的，但是它后面有附3个固定螺丝。好，那逆14牙就是依照火帽的方向锁入，锁入之后呢，最后面底下有一个固定螺丝把它锁紧，然后记得上旋器的压板调整螺丝要朝上，然后锁紧之后，然后边调边射边调去调你的弹道。那你的弹道要到什么样才可以呢？就是弹道要到尾巴微上扬，然后再下坠的时候就可以了，这是最漂亮的弹道。它前面是直的，尾巴到微上扬，再下坠就可以了。好，那直插式的一样，直插式我们都有做一个平面的记号，你就直接直插进去，然后螺丝朝上，然后调整压板螺丝一样，边射边调，边射边调，啊，调到弹道前面是直的，最后尾巴微上扬，再下坠就可以了。好，最后一种呢是这一种，
大喇叭，大喇叭，其实我们风加盛的设计也是长这样哈，它底下有3个固定螺丝，那就是插入枪头之后呢，3个固定螺丝依序的锁进去，慢慢一次锁一点，一次锁一点，然后锁在中间，然后把它3个慢慢逼紧，逼紧之后呢，然后开始调整你的弹道，那一样好就不再围咯，调弹道你觉得 OK 的时候，那这就是你最 OK 的弹道。那因为这些材料呢，它都有就是会有点韧性，会疲乏，用久了之后，所以呢，你这个螺丝尽量就是在使用完之后，尽量把它松开，让它不要太久的造成弹性疲乏。OK， 那我们在设计上旋器的时候呢，我们必须要有一个标准。那我们当初是以就是水弹大小最平均的这叫做卤蛋糖的机具卤白蛋吧的大小去做设计的，所以你用这一个认明这个红黑包装卤蛋糖机具的卤白蛋，再搭配我们的上旋，你会得到非常非常好的效果。所有我们实测打超远的那一种、超直的那种，都是用这一包水弹打出来的。OK， 好，不。